好像天气晴，微信留言有句 Morning Honey， 撒娇就是起床气，每天重复在放映，晚年纪也没关系，是假期不用着急。叮叮当叮叮当，你那边好像要下雪啦。叮叮当叮叮当，圣诞节又要来啦。放好你夏天寄来的 Vans， 即便晴天也不在意露肚子，你忙还是给我点了最爱的素食被你割出，说是有新歌要录，但还是语音被我难过，跑步到 YouTube 购物面对嚎啕大哭不含糊，还清我信用卡额度，看一路客串的他们玩着自以为是的老套路，说一起手淫看你的名字，这种言情透顶的烂招数，就算嘴炮也没机会，这就是我态度，哼。我的脆弱不知所措。